像我刚刚出家也是一样，我师父天天叫我去洗厕所，我好难受哎、欸，我真的好难受啊！我为什么叫我每天洗厕所？我洗了一年呢、欸，你想一想，那个道场啊，我们是道场啊，一栋楼有五层楼，哎，有两栋哎、欸。你想一想，天天搞这些，我搞到我心里好难过。睡觉的时候啊，抱怨；吃饭的时候抱怨呢、啊。哎呀，天天洗这个厕所，好没面子。你看，你看，很多人来来往往，你看，哎，写佛法师在那边洗厕所。后来我师父才告诉我，就是这样的，让你修复。让你懂得佛法不是在那个念佛堂，佛法在哪里？在生活里面，你要去锻炼它。在这个境界当中，你是用什么样的心态去面对？所以像我们有一些家父啊，家庭的主妇，现在很多家庭主妇都很烦嘛，天天洗碗，天天煮菜，有没有？哦，那个天天都要忙这一些，不但给自己煮菜给自己吃，还要煮给别人吃，天天这样啊，又要生孩子，哎、啊、呦教育孩子，哎、啊、呦打理这些，哎呀，做女人真的好辛苦啊，做女人真的业障深重。我们常常啊，在这个佛堂常常会有得到这些家庭主妇来诉苦的，哎呀，师父，我做女人真的很辛苦，以后下辈子不敢再做女人了，那做什么？啊，做男人，做男人也是很辛苦啊。哎，做男人好啊，不生孩子啊，哎，不用煮菜啊，谁说的？很多啊，像以前呢、啊，我有一位认识一位女居士，啊，每一次啊，到她的家，有活动啊，住她家，太太呢，跟她的先生讲了一句话，我从结婚的那一天开始哦。给你生孩子，给你看孩子，天天煮菜。我现在已经老了，啊，我不想干这个了。哦，所以吃的要简单，所以他一天只有煮一餐。真的哎，他说很烦。我现在要好好来用功，我好好来念佛。其实呢，实际上啊，我们看下面，实际上最后的，我们如果能一念转过来，一念能够转过来，像一行禅师那样，那又何尝不是在修行了？所以在生活当中，把我们学的佛法。一定要应用在其中，点点滴滴都是在修行的啊！一念之间而已，你把它转过来，这样我们念佛的人，这样哦，我们念佛的人，如果能够在这个地方能够明了，以后在洗碗的时候，无论在生活。当中处事待人接物做种种的事物的时候，一定要用这一种心情去做，结果一定是不一样的，我们一定要相信的，结果一定不一样的。但是在这个地方我要给大家讲清楚不要让大家误会，我不是劝大家不要到念佛堂哦，以后天天呢、跑在哪里？跑就去洗碗，不是哦，不是，不是，你不要误会我的意思哦，这个你不要误会啊。师父说今天学佛法师讲了，我们从今天开始不要在念佛堂念佛啊，也不用在这个网络共修了，不用了，没必要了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可以在这个跳舞当中去学佛，或者在唱歌当中去学佛，种种的。不是哦，你不要误会哦。所以我们一定要知道，
在这个生活当中，有时候我们无法回避这一些的琐事，我们应该用一种健康、乐观、欢喜、觉悟的心态去面对，而不应该把这些的事情看成什么？看成我们自己的障碍啊。你不能啊。这样修行念佛学佛，无论怎么用功，我们是不会有成就的。你不能把这些变成你的障碍，变成什么？变成你的修学的功德，培养你的福德的功德，一种心态来写，欢欢喜喜去做，开开心心的去做。煮饭的时候阿弥陀佛，煮菜的时候阿弥陀佛，睡觉的时候阿弥陀佛。无论你在做什么样的琐事，无论你在做什么样的事情，你一定要把它当做什么？当做你在修福，当做你在修行，当做你在锻炼，当做你在磨练你这个心，让你这个心能够平静，让你这个心能够快乐。我们很多人都是给自己障碍，太多的人就是这样的。所以啊，我们要懂得在这个现实的生活当中，去转自己的心态。说老实话，我们看到历代很多念佛往生的，在念佛堂往生的还真的不多哎，真的不多啊。你看这个《净土圣贤录》里面有记载哦，比如说宋朝的黄达铁，黄达铁念佛在哪里成就的？念佛在成就在哪里？在生活上啊，在打铁呀、天天打铁呀、天天哦。以前他们学佛，他们念佛，打铁很辛苦哦。现在一边打铁一边念佛，而且一边念佛一边很法喜，一边很快乐的。而且最后欲知时日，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3年哦。他不认识字哦，最后往生之前讲了一首诗给大家借个缘，借个法缘。哪一首诗？叮叮当当打铁成钢，太平将近我往西方。你看，讲完就走了，多自在啊！他成就在哪里？在生活上嘛。还有清朝的，清朝是谁？冬瓜和尚，他在华严庵出家的，他的口头禅是什么？念佛不在嘴，参禅不在腿。所以他每一天出家头一天开始，天天逛大街。他在大街上念佛的啊，他修行啊，念了多少？10年呢、他在大街成就的哎，而且往生之前，告诉他的这个同参道友，讲了一首诗：终日走解方，心中念佛忙，世人都不是，别有一天堂。念完就走了。但是今天我的意思不是叫你天天逛大街，不是，不是哦，不是叫你天天逛大街，你不要误会我的意思，哦，就是说教我们要培养，最后的。巨型和尚，他的故事是怎么样的呢？下一次再跟大家来分享。今天呢、因为我们有八关斋戒，要过这个什么过不食所以今天呢、简单呢、给大家介绍到这个地方哦，简单来说，做一个总结。念佛就是生活，生活就是念佛，佛法不离开世间，都是一样的。你要把这个佛号跟我们的生活能够融合而已，在这个生活里面慢慢的去培养，在六根接触六尘，无论在什么样的境界当中，无论在什么样的境缘当中，一句佛号不离间断了，像印光大师所讲的。